chinesefn.com 中文投资网，一个赚钱的网站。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 CIIX 每周华尔街，我是主持人 Nanel。这礼拜呢，一样，让我们用短短两分钟时间为您扫描三大股指这星期的走势。这礼拜在上周的强势反弹之后呢，稍稍出现了疲软的迹象，而周一美股休市。不过周二一开盘带来的就是道琼大跌。周二道琼大跌的原因呢，主要是因为超市的龙头沃尔玛它的财报表现非常不佳，当天沃尔玛大跌了10.2%，这是沃尔玛的股票自1988年以来最大的一个单日跌幅。而沃尔玛这个强势的这个跌幅哦，也拖垮了整个板块，消费者必需品板块在周二整体下跌了2%。到时间到了周三呢，我们关注两样事情。第一个就是美联储的会议纪要公布了，美联储会议纪要呢表现出美国通膨和经济的一个强势的一个信心，他们认为通膨会持续上升，但并不会到达一个失去控制的一个现象。那随之而来的这份纪要的一个结果呢，也推升了美国的10年期国债利率持续到达了4年来的一个高点，到达了2.95%。那时间到了周四呢，表现呢是相对的平缓，是一个下跌的一个迹象，主要是来自于纳斯达克科技股的一个跌势。下周呢，我们会持续为您来关注美国的10年期国债利率似乎会持续带动的这个通膨的隐忧，同时美股市场会不会因此而出现其他新的一些动荡，是我们会为您持续来关注的。每周华尔街，我是主持人 Nanel。 这礼拜呢，我们有一个特别的单元，就是我们要为大家介绍我们上周在德州达拉斯超级比特币峰会上做的麦卡菲专访。这礼拜我们将播出麦卡菲专访的一个上半集哦。麦卡菲是谁呢？相信大家看到这个 logo 都不会陌生，他是世界上最大的防毒软体 McAfee 的一个创办人。身为一个电脑工程师，也是美国呢社会上非常受到争议的一个人物，他最近受到美国主流媒体的关注，是因为他是数字货币一个非常坚定的一个信仰者，有很多很多跟随他的人呢，相信也投资不少数字货币。我们这次在德州对他进行了一个贴身的专访，他呢，要跟我们谈一下他怎么看数字货币，还有比特币未来的价格，以及将如何改变这个世界。Well, it's easier to predict price in the longer term, but I expect Bitcoin to hit close to $50,000 by the end of this year, and the cryptocurrency market as a whole to increase by at least a factor of 5 as a whole. And some of the currencies will do many times that, obviously. So yes, it will increase. This is going to be the big year for cryptocurrencies. But it's already back up. It's already back up to $10,800. I just checked a few minutes ago, and it's climbing again, as I said it would. You know, but we need to ignore the short-term fluctuations in any of the cryptocurrency prices, because it is impossible for the cryptocurrencies not to increase. They have to increase. Mathematically, they have to, because their use is increasing. The more people who use them, the more people who trade in them, the more people who hold them, then the more valuable they become. And so that's what's actually happening. The short-term things is based on fear created by governments and banks. And if we don't listen to the governments and banks, then there's nothing to be afraid of. And even if we do listen, there's nothing they can do. Banks are dead. They're dying and just do not know it. And governments will have to find alternative ways of collecting revenue instead of income tax, because income tax will not be possible in a world where you do not know how much money someone has made. ChineseFN.com 中文投资网，一个赚钱的网站。
好的，我们在刚刚看完专访之后呢，我们这礼拜来介绍我们迷你版的美股网红达人，一样跟我们的冠军郑翔老师先看一下本周分析师们的收益率。好的，我们可以看到刚刚的收益率 Jason 老师你现在是420，我已经有点懒得讲你了就这么好，我也懒得讲就是这么好Jason 老师讲一下，就是上周我出差不在，然后你的表现当然是一样非常的好，然后这礼拜回来你又再次节节上升，跟我们分享一下这礼拜有没有开仓，有没有动作。这礼拜弹性比较大，弹性比较大。昨天的话，我们还在 UVXY 的产品上摸爬滚打的，然后刀口舔血，然后呢，抢了一点钱进来啊。然后今天呢，又是猫头直接转向了多头啊，直接转向多头。所以有动作了。有动作。等一下告诉我。动作在哪里啊？好的，每次都要问。我们 VIP 朋友希望大家也都问到 Jason 老师了，因为跟着他就是跟着钱。行，好。脸上就写钱。我直奔银行。带我们去干嘛？我们美国可以持枪自由。是是，所以安老师接下来下礼拜还会有继续大动作，你觉得这是一个多头的开始吗？从中长期上来看的话呢，本月还有三个交易日吧，下周还有三个交易日，但是从月线的形态上来看的话呢，高位的震动非常的明显，那么后续的走势呢，我觉得可能会构筑一个大型的整理性的头部的一个过程，那么这个过程的话呢，也许是下个月就干下去啊，也许呢会在这个位置上，甚至于更高一点的点位上呢，再维持个三个月、五个月都有可能性。但是呢，从中期、长期的角度来说呢，那么有做这个高位头部的一个迹象。那在这当中呢，我们就要筛选一些这个跨周期行业的股票啊，然后进行一个进场过程。是是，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安老师下礼拜有没有些动作。不过呢，是不是这礼拜有新的消息？安老师三月份可能前进纽约去开讲座。是三月份，是不是预告一下。大概在三月底吧，初步定啊，在三月底，主要是还是看我们这个会场坐得下坐不下啊，然后报名的人数，然后呢，讲讲我在股票上吃亏的经历吧。是是是，所以算是一个技术分析的课程。对，技术分析。所以主要主打就是以Jason老师为主，会搭配其他老师吗？你愿意跟我去就行。绝对没有问题，我是怕其他老师在那不带，像是我哦。太坏了，太坏了。好的，那我们期待安老师哦，即将今年度的一些巡回的教学课程马上开始，所以有兴趣的朋友呢，千万要询问我们中文投资网的客服代表，同时 VIP 朋友别忘了跟紧我们的安老师，待会 Brian 老师马上登场。ChineseFN.com 中文投资网，一个赚钱的网站。好的，那我们现在马上欢迎 Brian 老师。 Brian 老师呢，其实这礼拜一样是 50% 稳坐亚军的位置，但是呢我发现 Brian 老师你其实有一些股票持仓很久，包括我有在跟着你买的股票你现在都卖掉了。为什么？主要还是因为大盘的原因。那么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呢，我看到2018年，大家要正视一个问题，至少到目前为止的话，它和2017年的操作是完全不一样的。2017年围绕在我们耳边的应该是逢低介入，那么到了2018年的时候，经过最近几个交易日，我们明显可以看到大盘开始上下往复的波动。那么很多很多的这种股票呢，它就不太适合这种继续持有了。那如果我想继续盈利的话，那么我原来持有那些稳定的股票也会跟着上下波动，就不太好。所以呢，我还是会在近期会因为大盘的一个波动而去选择比较契合大盘波动的股票，开始做这个短线了，把原来从中期的操作呢调整到短线。因为现在大盘不稳，我们还需要更多的时间去让大盘给出一个明确的方向。毕竟现在这个国债的收益率非常非常的高，国债的收益率高的话是很有可能会去终结一个牛市，因为大家没有必要把这个钱投资到动荡的股市当中，抽出来之后拿一个固定的回报率会非常非常的安全。所以这一点是
我们需要等待市场给我们一个明确信号，看看大盘能否进行一个稳定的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原因呢，是我看到我的账户到了50%，我记得上一回到50%的时候，没过多久我到9%了，我非常非常遗憾。所以这一次呢，再到50%的时候，要抓住了。所以我就是这一次我绝不放手，就是不能再要让它到100%，不能再继续往下掉了。所以呢，保住50，然后一步一个台阶的继续往上走。对，因为我还记得 Brun 老师今年的目标哦，写得很清楚，我都还记得是要跟 Jason 老师一起抗衡。是吗？对，我忘了，这不行。今年那他420，还是追不上 Jason 老师了。我今年的目标是希望再到7月5日的时候，一年之后我可以翻倍就可以了。是，所以50变100。嗯，对，好，没问题。那我们期待看哦 ，Brun 老师变成邓100。那我们待会呢，广告回来，我们要看到我们的美股高峰会这一半要访问中建股份有限公司的CEO 孙兴孙总，我们的团队从纽约纳斯达克带来的专访，待会广告。回来非常精彩，不要走开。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持人王蒙宇，在纳斯达克向您问好。今天我们非常高兴邀请到了中建股份 CEO 孙兴孙总。孙总您好，非常高兴来纳斯达克接受我们的采访。我们知道中建股份有一句非常响亮的宣传语，那就是医疗保健品两手抓，基因测试抗癌药物共建美好未来。您能不能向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您自己的背景以及中建股份这家公司呢？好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主持人好。很高兴接受你的采访。我就简单介绍一下我的情况和我们公司的情况。我呢是学化学制药的，所以88年的时候呢是在哈药集团三菱制药工作。当时呢哈药集团是全国最大的制药企业。那么92年呢我是在美国辉瑞工作。当时辉瑞也是全球最大的制药企业。所以在这两个大企业工作呢，这个经历对我个人发展而言就是意义非常大啊，它影响了我后来的做高管和创业。我是2003年这个创建哈尔滨惠普家生物科技有限公司的，然后2013年收购的黑龙江雪都制药有限公司。我们中国健康实业股份有限公司呢是在美国特拉华州注册的企业，它下面控股香港中建股份，然后控股哈尔滨惠普家生物科技，生物科技呢在控股惠普家制药，这样的一个法律结构。这些年呢，我们就致力于大健康的这个行业里面发展。2008年9月份的时候，我们在美国OTCQB 上上市了。对，那和我们同类型的企业相比，中建股份的核心竞争力，您觉得是哪些呢？我们首先呢，就是从人才上，我们有40几个。学医、学药、学生物医学、分子生物学的这些职工，人才上有些储备。另外，从生产上呢，我们是能做17个机型，我们两个企业呢，其中一个企业是可以做保健品，有14个保健品，但是它又可以做特殊医用食品，另外一个惠普家制药呢是做制药药品的产品，那么同时也可以生产化妆品、医疗器械和。就消毒产品，所以这样的话为我们今后产品结构的丰富和发展奠定了一个基础。另外呢，我们有一个庞大的销售队伍，最多的时候6000人的一个销售队伍，6000人覆盖整个中国。那么近两年呢，我们也把汗麻这个产品从它的根茎叶皮花籽都做了一些研发，取得了一些成果。对，今年您也有3个新产品想给客户推出，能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吗？这个新产品呢主要是还是以这个汗麻为主。首先就是我讲的葫芦型的火麻油直饮的，它进到体内呢就会迅速的和血脂结合，它对人的这个咽炎呢、幽门螺旋杆菌呢、润肠通便都有好处。最主要的呢，它是解决人们这个老年痴呆的问题，它对细胞膜是会有营养啊，这是一个产品。第二个产品呢就是我说的火麻多肽。火麻多肽呢它是500道的小分子，所以呢我们的皮肤骨骼毛发肌肉可以直接吸收它啊，而且我们知道蛋白质的螺旋结构就是肽组成，所以它呢也直接能够影响到细胞核，所以我们说
疾病呢，我们可能先会从影响它细胞开始。那么这两款产品的结合使用，对人的这个健康非常有益处。那么还有一个就是火麻蛋白粉，这是一个特殊的一个蛋白粉，它是在全球范围内呢，应该说它的蛋白是1/3的，白蛋白1/3的球蛋白啊，而且里面有大量的这个不饱和脂肪酸，然后微量素、矿物质、维生素，它是唯一能够调节人的这个健康营养平衡的啊。这款产品现在已经都问世了。接下来我们还有一套化妆品问世，化妆品啊，因为在1月份。那下面有一个问题我想替投资者来问一下您，我们知道这个中建股份有非常多非常好的产品，刚才您也提到了，那您在未来3年盈利方面的这个增长计划是如何的呢？我们是这样，2016-2017年呢，我们是把做了很多内功，是把一些老的机器都换成新的机器，而且呢要重新过了中国的 GMP 认证，两个企业都分别过了 GMP 认证。那么同时呢，因为有一些产品要出口到国外啊，那么我们现在也正在准备美国的 CGMP 的认证。这样的话呢，就是从硬件的角度上，生产能力上都做了充分的准备，应该说厚积薄发吧。那么2018年今后的3年，这个利润肯定会在50%以上的增长。那么随着我们的产品逐渐的增多，那么50%这个数据应该也是相对保守。那还有一个问题我也很感兴趣，像中国的这些企业越来越多寻求海外的资本，最近很多中国企业也在美国上市，那就像刚才您所说，其实我们中建股份已经在2008年上市到了 OCT 这个板块，那在未来是否有转板这个主板纳斯达克这样一个想法呢？我们一直在准备着，现在目前的状况是我们的股东会、审计委员会和新设委员会都准备好了。那么在公司治理上呢，公司治理上我们现在需要一个双语的 CEO 独立董事，他们很快也会就位。在内控制度上，因为我们是 GMP 企业嘛，所以整个的内控制度和美国的塞班斯法那个404基本上也接近，然后我们也梳理了一遍基本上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那么随着这个利润的增长，我们希望尽快的能升到主板上来。ChineseFN.com 中文投资网，一个赚钱的网站。欢迎回来 CIIX 每周华尔街的压轴单元，比特币百万富翁，我是主持人 Nanel， 在我旁边是大家非常想念好久不见我们的 CEO 温老师。大家好， Nanel 好。是温老师呢，最近其实都大概一直在出差奔波，可以说绕着地球跑。那很主要就是要推广我们ChineseInvest.com 旗下，现在我们有 ChineseFN， 大家非常熟悉 ChineseFN， 以及 ChineseHempOil.com， 以及现在我们全新要推出的一个新的一个项目，也是最近就是市场越来越多的玩家和投资人投入的一个项目，就是 NewCoins 168，关于数字货币区块链的一个全新项目。那我们有自己的网站可以看到，这也是温老师一手催生的一个新的产品，温老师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是我们大概有一个总体的公司的发展策略，我觉得未来的话，由于这个ICO 的推出，当然大家有年纪比较大的一些人可能就是不是特别理解，像巴菲特啊、芒格啊，我个人觉得就是由于年轻的一代90、80、00、10后这些的诞生，这些年轻人可能超过40%的人将会投资这个 ICO， 所以这个趋势是发展未来将会非常大。第二，通常的企业在融资的过程当中，原来的步骤，都是通过这个天使VC A 轮、B 轮、C 轮就不断的投资，然后进入 IPO。那么现在的话，这些创业的公司直接发行这个 coin， 通过这个数字交易平台，全球找寻投资人。原来如果我们是在中国，如果要想创立一家公司，我们可能只在 local 的地方，比如说我在上海，我就可能只找上海的这个投资，上海的天使投资人。是。现在你可以发行 ICO， 写白皮书，然后就开始说这个故事，然后马上就可以让你的股票开始兑现，让你的团队得到奖励，所以这是一个比较创新的一个东西。那么我觉得这个可能未来5年到10年甚至20年将会成为全球的一个主流的融资的一种方式。所以 NewCoins 168呢，我们的推出呢是适应这个时代的发生，因为我更多的想的是50年、100年以后中文投资网这个，因为我们不是说拉一票就走，否则我们不会做到
这个从零零年一直做到现在，也许零二年就垮掉了。所以我更多的想到这个未来中文投资网该怎么发展。嗯，所以我主要的出差的地方是在上海，就是我们的上海的总公司，德国，我们是找寻这个 ICO 的这个合作公司，纽约是我经常去的，因为下周四我们也会在纽约的7点钟在法拉盛的喜来登酒店7楼，我们也会有一场讲座。我们希望纽约是每周都有一场，每一个月当中3周小讲座，1周大讲座。然后呢，我们会把 Nuquan 168作为我们的一个核心的战略啊，我们有自己的里程碑的一个计划或者一个 roadmap。我们会发行自己的白皮书，甚至做自己的 ICO， 进行到什么阶段。那么现在我们有自己的经营团队，我们有自己的分析师团队，我们自己的编辑团队。Nanel 的工作可能是在70%在 Nuquan 168，30%在 Chinese FM。所以我觉得这个 Nuquan 168在新年年初五呢，为了感谢华人侨胞对我们20年来的鼎力支持呢，我们送出了8.88块的比特币1枚，只要你注册啊。那么我们需要您的电话和电邮，不是说哎我就给你一个电邮，或者你就给我8.88块，因为我们不是说这个，我们是希望培育一种忠诚的用户。第二呢，我们将会给每一个。到今天为止，我们今天已经接近了300个用户注册用户。从这个年初五开始，周二，那么我们随着这个每500名呢开出一个大奖，从88块钱一路计算。那么我们第三个呢非常有趣，我们在3月18号将在洛杉矶的希尔顿酒店哈，我们将会举办一场比较大型的讲座，当场呢我们会出1等奖1枚。比特币，这是非常大的一份奖。这个奖大家都想参加，很多人我老师我可以报名吗？中文投资网的员工和附属家属，所以你老公也不能参加，你妈妈都不能参加，妈妈不行。然后小丽男朋友也不行。小丽男朋友就难说了，除非他们住在一块儿结婚了，那我也否则没办法查这个事儿。那一枚比特币听上去好像一枚，其实已经价值10000块。你说在洛杉矶华人地区，很少有人开出10000的大奖，我们连开3个月。对，应该是圣盖博有历史以来第一最大的奖。你敢这样说吗？这个是比较说的，比如说我们还有2等奖是3枚以太币，以太币现在是800块钱一枚，3枚大概是2600，2700，还有5枚。莱特币大概240左右，好，240左右。那么很多投资朋友说，哎 ，Warren 你怎么会有那么多钱？我其实告诉一件事，昨天来了两个朋友呢，是我帮我们挖矿的。我们中文投资网最近投了150000，做了一个挖了买了矿机。你知道，在短短从2月10半个月哈，我们已经挖到了好像价值2500枚的2500元美金的价值的莱特币，500元美金价值的比特币。哇塞，所以我这样算下来，2年的回报率可能在50%左右。所以Warren 送币主要是我们自己有矿机了，自己也有矿机，我们准备加大投资啊。所以呢，我们三个月的活动，我相信那一天呢，肯定在这个千人圣盖博希尔的酒店会引起轰动。是啊，而且我们是电子转盘，是啊，所以我们今后。就像我今天看了你的文章说，小孩子用发零用钱的话，要用区块链来做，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 idea。对，就是我老师看得很长远，看到未来，这的确是改变我们未来趋势，这个区块链和数字货币的生态哦。但是他今天呢，也跟大家预告了，他即将送出这些大礼，听了我都非常心动，所以大家千万要记得加我老师微信 warren2018， 或是扫描我们的屏幕，3月18号呢，别忘了参加我们在圣盖博希尔顿的讲座，千万的几个大奖呢，很可能得到的人就是你。以上是本周的 CIX 魅影周华尔街，谢谢收看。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